在这部影片里，你会学会如何使用虾饼酷酷剪辑工具包，如何快速让你的剪辑速度、影片质量从剪辑初学者到高速专业剪辑师。这是虾饼酷酷剪辑工具包的使用教学及工作范本、字卡特效、完整特效、调色滤镜、音讯效果的特效包，这些才500多块而已。首先，在购买下载后，你会得到一个压缩档，我直接解压缩字质，然后打开。看到虾饼酷酷剪辑工具包本体，这就是工作范本，里面包含了在剪辑每一部影片时会用到的资料夹。用来教如何使用虾饼工作范本，有个虾饼酷酷剪辑工具包本体。打到专案档，点开，然后打开虾饼酷酷剪辑工具包，打开就会看到这个画面。我所使用的版本是 Premiere 202的版本。这是最后一个有旧版标题的标本，刚好我有一部来自小圆刊的直视直播精华委托影片要剪，我就用它这部影片来做示范，复制这个虾饼酷酷剪辑工具包本体。然后这部影片我要叫它小圆刊 Only Down 游戏精华，复制这个名字，然后点开它改名，改名之后打开它。会看到他说缺少这些剪辑的媒体，就直接查找，可以查找这边原本资料夹的地方，搜寻，它就会直接搜寻到所有东西。然后呢，你会看到还有自己的序列，对，序列分别是这个字卡预览。可以让你看到我做的字卡，可以一次看，就不用有一个尝试，就不用点开它，然后选这个是什么方小这个大6字粉是什么东西，就不用这样一个看，就可以一次了解到所有的字卡它是长怎样，所有的文字，然后这边是字幕，这边字幕都在这里，就可以一次看到所有的字幕长怎样，然后把刚刚的影片丢到影片档 VOD， 它对应的是这个资料夹影片序列。我们点开它，还有初剪用跟横影片跟直影片的序列，3个序列。第一个序列初剪用，因为通常影片都是横的，然后你要把它剪成直的，所以我就会丢到这里面来，然后把它简单的初剪一下，然后再丢到这个直影片。这其实没差，看你自己，因为它这次的影片是直视直播，所以我们直接把它丢进来。丢到那个影片序列的素材箱里面，把它导入进来。它这个序列它都是帮你设定好了，就是1080x1920，然后它是30帧。如果你是剪一些游戏类型的影片，你可以把它改成60帧。导进来之后呢，把这个删掉。它方便在于说，你的序列我已经帮你设定好了，你只要丢进来就可以用了。影片序列这边呢，就直接把改名字。改成刚刚打好的名字，小圆刊 Only Down 游戏精华。会要改名字是因为你可以在这边看到它的名字就是刚打好的名字。然后如果你按输出 Ctrl 加 N， 就可以看到它这边就直接就是这个字，它这边就直接就是你打好的档名。我们设定好要输出的位置，很方便的就是呢，假设你设定好了一个，做好了一个，然后你要输出，那我们在做的时候，很多时候不太可能一次就做完，所以呢，你就导出完之后，你就不用再改了，就按输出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它就会自己第二个输出，它就会自己侦测到一样的档名，它第二个就会叫这样子底线1，之后要输出的时候就是 Ctrl 加 N， 然后再直接导出就好，它就直接帮你导出底线，然后数字，你就可以知道第几个版本。这样很方便。那我们先来把这个一部分初剪完。再来，很快啊，快速的初剪好，加好字幕。如果你是同时看影片跟我一起操作的，你可以继续看下去，不用先初剪跟上字幕没有关系。影片片段剪好，加好字幕之后，我们就要来上字卡。
虽然 Adobe 在 Premiere 2023之后的版本移除了字卡功能，也就是旧版标题 Legacy Title， 但是还是有2个方法可以继续在新版本中继续使用旧版标题字卡功能。新旧版各自的方法和优缺点，我都会在接下来一起顺便教会你。先教最好看的旧版字卡，适用于 Premiere 2023以前的版本。我现在使用的版本是 Premiere 2022。首先找好要强调段落，就是影片的 punchline。punchline 你可以简单的理解为就是爆点或是笑点，再加上字幕，再加上字卡。好，我假设我们要把这个字加上字卡，先把工作区切换到 Premiere 内建的工作区，方便大家观看。好，这是 Premiere 内建的编辑工作区。然后我们找到文件、新建、旧版标题、新建字幕，确定。更新你的字幕工具，确定。你就会得到一个这样的视窗，就是我们的字卡会在这里。为了方便示范，我先按一次重置样式库，然后我们按替换样式库，找到虾饼酷酷剪辑包里面的虾饼字卡旧版标题，点进去，这边有一个尾数是1跟2的，我们先导入1的。替换之后呢，我们再按追加样式库，我们找到虾饼字卡尾数是2的，追加加进去之后。再按追加，我们有个特别家政字卡，这是我觉得在一些特别的情况下比较好用。再来还有最后一个缤纷怀旧字卡，那这样子你就导入了所有的字卡了。一般来说，如果你已经是剪辑师的话，你有这些你都会用了。但是我想要教给所有人，让大家都有一个幸福美好的未来，所以我来教怎么用。好，先把视窗放在这边，缩小一点，方便大家直接看到这样。因为它是直的，我们把视窗放成这样比较好预览，因为它是直的。首先呢，它怎么有洞啊？它怎么有洞啊？这个它怎么有洞啊？我想要把它用成字卡啊，我们已经有字了，那我们就把我们刚刚加进去的这个字卡给它拉进来，换个颜色，再来就是这个字卡，把它剪短到适合这个片段的大小。它怎么有洞啊？我们点2下，把它拉进来，点2下之后呢，就会得到这样的画面。然后呢，我们直接复制刚刚已经打好的字。它怎么有洞啊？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字卡编辑器的视窗，然后贴上之后呢，我们选择我们要加的字卡，因为它是这种比较生气的感觉，或者它比较激动的感觉，觉得很适合加这个红色渐层的字。它这边有缺一个字，这个是我的疏失，会在未来的更新把字体都改成，把这个 data 都改成 mental。然后这个它就不会缺字了，这边打 NANT 就会跳到馒头字体，然后我们让它直接置中。先不要管为什么它现在没有置中没关系。字卡编辑器按叉叉，然后我们编辑这边的位置，这样子就加好字卡了。把这个给它停用掉，停用在这里。我设定快捷键。在加好字卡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来加入特效。我们打开效果视窗，如果你找不到效果视窗的话，它是在这里。打开之后呢，你会得到一个效果视窗。我先把它删掉，找到这个 presets， 然后我们点导入预设，右键导入预设，找到这个虾饼酷酷剪辑工具包里面的虾饼动画特效包，那个 PR preset， 点开启，这样子你就成功的导入虾饼动画特效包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，因为我这是字卡，所以我们找到这个字卡特效，这边你就可以看到有很多字卡特效，但你只看到文字，你其实不太确定说它的这个特效是长怎样。所以呢，这边我都有做预览。我们找到虾饼专案档里面的这边有一个特效预览，我们点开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特效预览的序列，这个特效预览点2下进来之后呢，你就可以看到所有的字卡特效是长怎样的。你可以到这边先看完字卡，然后再想说，我这边觉得这个震撼落下，还不错，我把它加进来，我就回到这边，然后找到这个它怎么动啊，加上震撼落下，再播放一遍。
像你太快了，我们加震撼落下，不要加快。这样子你就非常轻松的完成一个特效了。再来呢，因为你这个字卡呢，它只有特效加文字字卡，它已经很好了，没错。但是呢，它少了一点感受，它没有那些感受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没有音效。再来，我们要教你怎么导入音效。导入音效，我相信大家都会，但是呢，为了方便大家的制作，我在我的这个工作范本里面，我也加了资料夹，可以让你方便你去放音效。找到我要加的音效。这个 Jump 3，我们直接回到我们的资料夹里面，就是我们的工作序列资料夹、工作范本。这边有一个声音素材，我们先把资料夹 Ctrl 加 V 把它复制贴进来，然后这边呢，先不要急着丢进去，我们再把它丢到这个音效素材这边那个资料夹里面，我们把它丢进去。这样子再把它导入进去，你之后再整理你的工作范本的时候会更方便。当然，如果你是存在同一个地方，然后直接从这个地方输出过来的话，也没有关系，没有问题。这是我自己的工作方式，你也可以用你自己的方式。你可以把这个范本改成你自己习惯用的方式，但是我建议还是可以留着特效预览这个，就是你可以预览特效再用。因为我自己载过很多特效包，它都没有预览，或者是它没有做好一个让我方便人知道它特效怎么使用的教学，它就是一块特效，然后我要自己去看那个英文，然后再试一遍，然后脑袋里面大概记住之后，我觉得很不方便，所以我才做了这个。接下来是所有特效的使用教学。首先，我们第一个特效会有的问题就是这个震撼落下，新建一串文字。一般来说，我们做字呢，不一定都会让它置中嘛，因为人物有可能脸在中间，你这放在中间的话，就会直接挡住它的脸。所以我们通常字会在可能往下一点啊，往上一点啊。但是呢，你会发现说，你把震撼落下加进去之后，它就会它是从上面下来的。那要改好的话呢，你就要找到这个锚点，然后呢，我们先回到最前面，它开始往上出来的地方，对不对？这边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找到锚点，往下，没有，它从这样子下来，变成这样子下来。当然，如果你想要这样子的话，你就改锚点，让它改成这样子下来。例如说，你说有一个人从上面飞过来，你就可以加这样从上面飞过来，从左边飞过来。但是我如果要从左边飞过来的话，就是左边嘛，对不对？它就会左边飞过来。我做的时候效果主要是想让它从画面正前方这样震撼落下，就可以改这个锚点。然后改锚点之后呢，再改位置，改到你要改的位置，就这样就好了。到这边为止的特效基本上都是这样子改，这个放大字啊、震撼落下，还有这个弹入，基本上都是这样。中上中下是我有做好稍微往上一点的预设。主要说一下的是这个画面特效，还有这个逆时针歪脸。但是逆时针嘛，你也知道，逆时针就是这样走过去嘛，就是这样转，这样走过去，它脸就会这样扭曲。但是呢，你丢进去之后可能会发现，它并没有扭曲在你要的地方上。那其实很简单，你就是假设这是一个图片嘛，对不对？假设这个示范图片是一个图片，那我要让它顺时针扭曲那个有疑惑的感觉，然后我就加这个逆时针歪脸。丢进去之后，它没有歪，我们就把这个左下角全面预染的这个视窗呢，左下角有一个适合，我们改它10%，然后我们再点一次这个示范图片，对不对？再点一下这个旋转纹理，点一下这个旋转半径，然后我们找到这个有个点，对不对？我们把它拖到这边，拖到你要扭曲的那个点上，然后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它就会扭曲了。会要你把它缩小到10%，是因为有时候你画面是横的，很大，或者是它偏离很多，那我缩到10%就可以帮助你可以看到你的点到底在哪里。再来就是常用内建特效，这边有一个快速绿幕续备，就是如果你有做一些 Live 2D 的展示，或是丢素材进去，你可以直接把绿幕栏目丢进去，就帮你做好了啦。音讯效果，音讯效果其实很简单，切过去有一个音讯嘛，然后直接把它拉进来，这样就好。这是一段测试音档，再来最后还有画面滤镜，画面滤镜其实具体上来说，它其实就是调色，只是因为我们其实剪这种综艺的这种，很多时候不是要调的好看，只是要调个有趣的感觉而已。所以呢，我是有调一些比较常用的颜色。那我想到的其实就是像是歌回啊，歌回可能会比较常用到这个梦幻感、白柔。
白楼就是它的边边会有这种晕开的感觉，还有复古电视，我觉得这个很适合用在你在讲回忆的时候吧。回忆的时候就会讲说，哦，那时候我在前公司的时候之类的，来就受打击，黑白，这个还蛮好理解的吧？你想要任何那种比较绝望的情绪都可以加，方式也很简单，有个新增，然后一个调整图层，有时候没有跑出来的话呢，你就按右键，然后新建项目，然后调整图层，决定，然后丢进来。丢进去之后呢，然后把它拉进去，拉到图层上，它就会变成白油的感觉吗？画面瞬间就美了，有没有感觉变得比较梦幻啊，变得比较美了啊？我建议如果你唱那种抒情的或是那种梦幻的歌都可以加，然后音也是一样，就会在后面加这个，就是用调整图层加。我建议是用调整图层。好，以上就是虾饼酷酷剪辑工具包的使用教学。如果有任何问题，都可以透过平台内的私讯我，就这样，拜拜。